从过去几天大家对二十三条的反应来看，很多人应该明确地认识到一点，对中国政府来说，经济已经不再是话题，他们在逐渐转变国家的形态，那么正式要进入这种两超多强的时代。在国内，他们要压制所有反对的声音，尤其是在港版国安法制定了以后，二十三条对他们来说就没有必要了。为什么这样来做？这是一种羞辱。可以说，习胖对目前在他辖下的所有领土实施的统治是一致的，他们对外也不断地制造一些热点，比如说在金门方向连续出现的焦点，在北部湾他们重新画了基准线，在菲律宾他们制造的紧张并没有结束。可以说，对习胖而言，他要完成他的历史责任，他认为他做的都是对的。你遇到这种人，基本上没有什么好办法。而中国内部的焦点，人们集中展示的都是在经济方面，与民众切身利益是息息相关的。但实际上呢，实际上中国还有一些相对比较值得大家关注的，譬如说暴力事件，恶性的报复社会的现象，譬如说三天两头出现的爆炸，动不动就让这个燃气爆炸来背锅。其实大家应该知道，即便是一枚导弹击中了房屋，也不至于炸成这样。弹道导弹嘛，是吧？可以说，没有军用炸药的成分，是不可能导致墙倒屋塌的那么惨烈的局面。但事实上大家都忽略了，或者说没有人敢真的去讨论这个问题，都是让事故来背锅。那么还有一些就是报复社会的汽车碾压人群的现象，我们先是看到了一起，后来发现3月19号一天爆发了两起，最终我们看到了根据警方的通报啊，3月19号一天爆发了三起，这才过去几天。那么还有一些现象是留守儿童的，他们这种令人感觉到惊讶的现象是今天才有的吗？在过去十几年里，留守儿童的心理扭曲问题，这是一个社会现象，而你可能忽略的一点就是他们已经长大了，第一批你认为的留守儿童心理出现问题的人现在已经进入了成年，他们已经走向了社会。但这一切必须让人们关注的问题，其实每次到了恶性事件爆发的时候，大家才会想一想，认为它有问题。但整体的局面是什么呢？是习胖不断地在鼓吹一点，中国已经强大了，强大到很少有哪一个国家敢忽略它，因为它既是一个生产加工的基地，也是一个广袤的市场。在他眼中，他已经强大到无以复加了，
它即便跟美国、欧洲出现问题，它有周边国家的贸易，尤其是中俄贸易。他认为他根本就不需要考虑来自外部对他的压力，甚至他认为美方对他的打压是正常的。美国人从来就是打击第二，打击的第一个是英国。100年来，他们打击的对手主要集中在老二上，谁有能力啊，即将在经济总量上超过他，威胁到他，他就会打击他。按照这个推论，啊，英国、这个欧盟、日本是吧？排下来到中国，应该是他打击的第六个，排名啊世界第二的经济体，他觉得无所谓。而且，就西方个人的感觉，啊，他认为现在中国在强大，西方在没落，东升西降。那么对他而言，他急于调整的是整个国家的姿态，不再以原材料的出口和劳动力这个换钱来作为主要的创汇条件。他认为他要进行一次整合，把整个中国出产的商品和劳动力换来的利润都应该交由中央政府规划管理。这也就是他在过去的十几年里搞的这些动作啊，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收回已经放出去的权利。你看到主要是针对经济上的权利，甚至他在未来完全有可能在经济上以国营经济为主导，收回已经下放的自营进出口权。那么对他来说，两超多强的时代他认为已经到来了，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忽略他的声音，这是他最根本的想法。甚至说在这一点上他是比较固执的，甚至走向了偏执。而对他而言，没有任何压力能够改变他。所以在未来，他可能会继续像今天一样，对中国发生的天灾人祸都不太关心。他忙着急于扭转国家的整体姿态，不再给西方国家做一个低劣的打工仔。他想做大做强，让中国真正能形成在国际范围内跟美国并驾齐驱。其实对他个人而言，他更感兴趣的是出现一个鸡兔时代。好了，谢谢大家，再见。